大家好，我是谋定后动，我是一个普通人，曾经是互联网科技公司的 IT 主管，也是2个孩子的父亲。我也没想到会有这么一天，我的人生轨迹会因为投资发生了这么大的转变。那我开始研究这个期权交易呢，是在疫情的时候，因为那个时候时间比较多嘛，我就坚持每周分享实盘和策略，吸引了5万多的粉丝。投资呢，是我在当时生活夹缝中找到的热爱。4年之后呢，我出版了自己的第一本书《投资为乐》，没想到呢，好评如潮，出现了一书难求的情况。随着书的出版，投资人谢华黎女士呢找上我，孵化创业。那我们共同创立了资管公司 Mo Investment 和投资教育平台财佳佳。我们花了1年的时间呢，重新编写了第2版的《投资为乐》，修正了当中的一些错漏，也完善了整个体系。特别呢，是我们采编了很多我们自己的实战案例，并且做成了配套的视频，来方便大家呢随时可以登录自学，轻松上手。人的生命是有限的哈，最好的时间杠杆呢就是教育，剩下来的时间里面呢，我就希望做一个普通人首选的投资教练，不用什么华丽包装，也不搞那些虚头巴脑的，只讲干货，讲人话，就把我这一路来踩过的坑，那些方法，复制给更多像我一样普通人。我们希望呢，财佳佳不仅是一个看资讯、学课程的地方，还是一个能够帮助普通人看懂市场、建立自己的投资体系，获得稳定收益、有温度的这么一个社区。在这个社区里你可以结识一群天南地北、有识有才、有爱有趣的会员朋友。那好，那期待我们可以共同经营呵护，把财佳佳打造成为每一个交易员在盘前盘后都要来逛一逛，没事呢就想来泡着的精神家园。谋定后动，投资为乐。